여러분안녕하세요大家好我是 Stan 女团 MIX 因为在一个 YouTube 节目中演唱了 톱도는 우리당这首歌而遭到了部分日本粉丝们的批评该消息也登上了演艺新闻的热搜一位最近 MIX 出演了 MUMIANTEKU 节目并由主持人杰杰介绍了 MIX POP 也就是将多个不同类型的歌曲拼接在一起的音乐风格作为被称为 MIX POP 先驱的 MIX 他们演唱了将 톱도는 우리당진달래꽃宝可梦片尾曲以及아그대等在线上流行的歌曲混合而成的作品因为目前日本主张独岛原本是日本的领土所以对于 MIX 唱这首歌部分日本网友们表达了不满该影片的评论区也变成了韩国和日本网友激烈争论的场地一位日本网友表示在 IDOL 出演的节目中接触政治问题是有问题的就算韩国和日本的立场不同这也太过分了难道日本粉丝只是提款机吗另一位日本网友也留言作为 MIX 的粉丝感到非常遗憾甚至感到羞愧为 MIX 花钱真是愚蠢的行为对此韩国网友们留言身为韩国人大家都理所当然地认为独岛是韩国的领土日本人喜欢的韩国艺人也不例外如果要成为粉丝就应该尊重这种想法不然就干脆不要做粉丝另一位韩国网友留言现在有太多 idol 在意日本市场的反应能够自然的唱出톱도는 우리당的歌手才是真正的 K-POP 歌手大大称赞了 MIX 不过我去看了一下其实也有很多友好的日本网友们的留言在这里的 MIX 粉丝们真的有买过专辑之类的吗像这样的反热疑惑问题如果是没有日本人的团体这种情况是很常见的吧个人觉得这次是节目方的问题更大不过因为这件事韩国人对日本粉丝的印象已经大大下降了希望不要再看到像别来日本或不要说日语这样的评论了因为这样不仅让日本粉丝也让韩国粉丝们会感到困扰所以对于 MIX 的这个争议大家觉得怎么样呢下个消息是8月31号在一个网络综艺节目 TWICE 成员去了歌手 Kangnam 的家两个人坐在客厅聊了起来在听到 Kangnam 正在经营咖啡厅时成员说出我曾经也在咖啡厅打工过这是我第一次公开这个内容当时因为恐慌障碍暂停活动的时候我在咖啡厅工作了那是我朋友家开的咖啡厅我早上6点上班一直到下午4点才下班对此 Kangnam 开玩笑地说你并没有只是待在家里而是积极的行动了应该很辛苦吧那个朋友会有多大的压力该给你多少工资才合适是不是每小时要给你6000万韩元对此强颜笑着回应了老板很体谅我引发了大家的笑声他真的非常努力了大家都知道规律的生活帮助会很大但要真正实际行动这绝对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明明没有生计上的困难却依然如此努力真的很了不起想到我因为生计问题每天早上7点起床工作到下午6点已经觉得很厌烦的要命现在真是感到羞愧有时候过着不同的日常生活也能帮助自己重新获得力量无论如何看他康复后回来继续活动真是让人欣慰希望强颜一直一直健康下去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笑翻韩网的一个内容谐星李素吉在8月31号上传了一张照片李素吉是喜剧节目 SNA 的固定班底为了宣传节目与另一位男谐星扮成了垮掉三样与捧戏在美国拍到的照片变成了肉质素吉汉因为模仿的实在是太逼真而受到了韩网的大大称赞哇怎么能把表情模仿的这么一模一样啊可疯了可帮忙拍照的部分笑死我了上次模仿迷你镜的也是感觉 SNA 真的有很多才华横溢的人呐、啊。因为今天是礼拜天所以最后我们再看一个有趣的内容不小心按到滤镜的孩子